打在堤防上瞬间掀起超高水花，受巴海豚台风逐渐逼近基隆潮境公园海面，浪况汹涌。为了保护民众安全，目前园区已经暂时封闭，海巡人员也到场观察状况。镜头转到鼻头渔港，风浪太大，港口散落一地垃圾，一片狼藉，浪还一直打到岸上。附近小吃店的店员也赶紧上前清理。以前是不是只要是那个台风天的话，都会有这个状况？对，大部分都会有。不止基隆浪大，台东沿岸海况也很惊人。富冈渔港浪花一波波打上消波块，来势汹汹，现场海潮声汹涌。绿岛沿岸也出现2米高大浪，宛如万马奔腾。为了防台，八斗子渔港船员也纷纷将渔船拴紧。台风强大风势也影响宜兰地区，连路树都被吹倒了。台风来袭，各地民众都做好防台措施，应对风雨。